主席女士，各位同事，很高兴代表中国政府向联合国人权理事会第46届会议致辞。人类正在同新冠肺炎疫情进行艰苦卓绝的斗争，病毒是我们共同的敌人，战胜疫情是我们承担的使命，团结合作是我们唯一的选择。这场世纪大流行给全人类带来巨大灾难，1亿多人染疫，200多万生命消失，1.3亿人口翻贫，全球不平等加剧，南北差距拉大，发展权受到新的挑战，同时种族主义和排外主义进一步抬头，虚假信息和仇恨言论泛滥，个别国家热衷于利用疫情搞政治化、污名化，广大发展中国家获得疫苗的正当要求没有得到重视和满足。面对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和百年未遇之大疫情，如何促进和保护人权，这是我们必须认真思考、严肃回答的一个重大课题。中国主张，第一，坚持以人民为中心的人权理念，人是人权之本，人民的利益是人权事业的出发点和落脚点，增强人民的获得感、幸福感、安全感是人权的根本追求和国家治理的终极目标。坚持以人民为中心，要体现在人民真正当家作主，参与国家治理和政治协商，体现在不断缩小贫富差距，促进人的全面发展。第二，坚持人权普遍性与各国实际相结合，和平发展、公平正义、民主自由是各国普遍认同的全人类共同价值。联合国宪章、世界人权宣言为全球人权事业确立了崇高目标，制定了基本原则，各国都应遵循和践行。同时，各国国情不同，历史文化、社会制度、经济社会发展水平存在差异，必须按照本国国情和人民的需求推进和保护人权。第三，坚持系统推进各类人权。人权内涵是全面的，既包括公民政治权利，也包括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其中生存权和发展权是首要基本人权。各类人权需要统筹兼顾、整体施策、多措并进、全方位、全领域、全过程的系统推进。人权范畴是不断发展的，健康权利和环境权利也应当置于更加突出的位置。第四，坚持国际人权对话与合作。保护和推进人权是大家共同的事业，全球人权治理要由各国共同商量，人权发展成果要由各国人民共同分享。人权不是少数国家的专利，更不能成为向别国施压、干涉内政的工具。各国要恪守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在平等和相互尊重的基础上开展人权交流与合作，推动国际人权事业健康发展。各位同事，对中国而言，今年是一个极其重要的年份，我们将迎来中国共产党百年华诞，开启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的新征程。在中国共产党领导下，我们成功开创出一条得到人民广泛拥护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也成功走出了一条符合中国国情和需要的人权发展道路。我们实现了现行标准下农村贫困人口全部脱贫，提前10年完成了2030年可持续发展议程的减贫目标，圆了中华民族的千年梦想，
是具有里程碑意义的人权成就。中国的脱贫攻坚不仅体现在人民收入和生活水平的提高，更体现在确保每一个人的教育权、医疗权和住房权。中国建成了世界上最大的社会保障体系，这一保障体系涵盖养老、医疗、低保、住房在内，方方面面。中国国内生产总值突破100万亿人民币，社会保持长期稳定，这些也为推进中国的人权事业奠定了坚实基础。面对突如其来的新冠肺炎疫情，中国政府坚持人民至上、生命至上，始终把每一个人的安全和健康放在第一位，全力捍卫人的生命价值和尊严。我们还开展了新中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全球紧急人道行动，向有需要的各国和国际组织施以援手，践行人类卫生健康共同体的理念。疫苗事关人民的健康权、生存权和发展权，是当前优先推进的工作。疫苗应当全球公平分配，尤其是确保发展中国家的可及性和可负担性。中国是最早承诺将疫苗作为全球公共产品的国家，我们克服自身困难，正在向53个有需求的国家提供无偿援助，向22个愿意购买的国家出口疫苗，这些绝大多数都是发展中国家。我们希望所有有能力的国家携起手来，共同为此做出应有的贡献。各位同事，中国支持世界各国本着相互尊重的原则加强人权交流与合作，但我们反对以双重标准对别国攻击抹黑，反对借人权问题干涉别国内政。涉疆问题的本质是反暴恐、反分裂问题。中国新疆地区认真落实联合国制定的防止暴力极端主义行动计划，借鉴其他国家的类似做法，依法开展去极端化的工作，这完全符合联合国全球反恐战略的原则和精神。经过各族人民的努力，新疆地区已连续4年多没有再发生暴恐案件，社会安定、安全稳定，发展持续向好，人民安居乐业。2010年至2018年，新疆维吾尔族人口增加近255万，增长率达到25%，远远高于同期全疆人口13.99%和汉族人口2%的增幅。新疆各族劳动者根据自己的意愿选择职业，享有各项劳动权益，人身自由从未受到任何的限制。新疆依法保障各族民众宗教信仰自由的权利，建有24000多座清真寺，平均每530位穆斯林就拥有一座清真寺。这些基本事实表明，新疆地区从来就不存在什么种族灭绝、强迫劳动和宗教压迫。这些耸人听闻的说法源于无知和偏见，纯属恶意的政治炒作，与事实完全相反。新疆地区的大门始终是敞开的，到访过新疆的各国人士都能实地了解到事实和真相。我们也欢迎联合国人权高专访问新疆。香港的国安法弥补了香港地区在维护国家安全方面长期存在的法律漏洞，开启了香港形势由乱及治的重大转折，有利于一国两制实践行稳致远，也保护了香港居民
根据基本法和人权两公约享有的各项权利和自由。将近300万香港市民自发地签名力挺香港国安法。将近70%的香港市民认为，香港在国安法实施之后更加安全稳定了。这充分说明，香港国安法已经深得人心，我们对香港的未来充满信心。主席、女士、各位同事，我们刚刚迎来了中国农历牛年，牛象征着勤劳和力量，牛年预示着收获和希望。让我们携起手来，坚持以人民为中心，共同促进和保护人权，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最后，预祝本届人权理事会取得积极成果。谢谢。